不过我们先来关心的是这个花莲强震灾情严重，台湾高铁公司也启动了花莲地震救援搭乘专案，只要是各县市救灾或是医疗团体要前往花莲地区救灾的，都可以申请免费搭乘高铁列车到大台北地区，以方便快速前往灾区来投入救援的工作，抢救受灾的民众，并且协助重建家园。而台湾高铁花莲地震救援搭乘专案的实施期间是从2月7号开始开放申请，截至的日期呢将是抢救的进度另外再公告。只要是前往花莲协助救灾的救援团体，起站或是抵达的地点呢，必须有一站是在南港站、台北站或是板桥站，都可以提出申请。而这个申请的方式呢，最晚是在搭车前的1个小时来提出，一例座位的安排。申请专线是4066-3000。另外，在苗栗地区则是要拨打4266-3000。台东、金门地区拨打4666-3000，妈祖地区呢，则是要拨打02-4066-3000。而客服专线服务的时间是每天的上午6点到晚上12点。台湾高铁公司表示呢，高铁虽然是西部地区的大众运输工具，但是也希望这个协助救援团体搭乘高铁列车转弯东部灾区，来发挥高速传爱的精神。